主料五谷奉照500克，菜汁500克，用餐人数一到两人，菜汁打发请参见 mybelogdethix-id-365141-usserid-4541-PRI-FN-0。 怎么？将凤爪一开二，晾干水分，将凤爪放入菜汁内浸30分钟，取出即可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订阅本频道。